宮中生路太窄，萬事我都很容易，但容不下你的孩兒擋在我的孩兒前頭。眼下是你救了大王，我信你若想去大王那儿出手，我全无怨言。但只要为了大王，我不再续這條心。你我白白結盟一場，我曾以為我此生都是欠你的。就算我覕怨於任何人相爭，都從未想過要與你相爭。我的繼兒對儲君之位更是不屑一顧。相爭二字本是傷人利器，與外人相爭一榮俱榮，與自己人相爭一損俱損。後宮艱難，只可相濡以沫，何苦要骨肉相殘？八字無需多言，但凡嘴上掛着相濡以沫的，哪一個不是大難當頭，自顧自？罷了，你去大王那兒出手我吧，我自作自受，罪有應得。但此事不能牽扯到當兒，若因此事牽扯到當兒，大王追究下來，單憑這衣裳不足為證。這衣裳是我賜給繼兒的，我是母後，賜給公子衣裳，名正言順。我芈姝抵死，也不會輕易承認與殺人瘋子有關。我已经没了姐姐，不想再讓當兒沒了娘親。你救了公子的，還要救王後？我救不了誰，也不想救誰。我可憐她，不想與她一樣。月兒啊，可我擔心。姑姑擔心什麼？你對芈姝的恩情，她無以為報。我不需要她回報，我只盼着她能夠幡然悔悟。不對，你可知大恩積大仇？我做不到，我真的做不到。月兒，
你會為你今日的善良而後悔的。